看到这样的一幕，大家肯定都以为这只斑马已经必死无疑了，但最终的结局却令人万万没想到。这只斑马在跟随族群渡河时，非常不幸遭到了鳄鱼的袭击，随着被鳄鱼咬住，迅速拖进河中央。斑马的处境可谓是非常不妙了。面对凶猛的鳄鱼，斑马甚至就连反抗的能力都没有。而将斑马拖到深水区后，鳄鱼也很快便对斑马使出了死亡翻滚。在鳄鱼的疯狂攻击下，斑马已经来到了死亡的边缘。这时，但凡再有一条鳄鱼加入攻击的行列，斑马绝对会直接命丧当场。不过幸运的是，其他鳄鱼只是在一旁安静地当着吃瓜群众，这也就给了斑马一丝活下去的可能。而斑马也没有轻易放弃自己的生命，它始终都在拼命拖着鳄鱼，想要回到岸上。在僵持了几分钟后，随着斑马突然猛地发力，它竟然奇迹般挣脱开了鳄鱼。